各位乡亲平安，欢迎收看今仔日1月16日公视台语台 AM 新闻，我是丹妮。咱先来关心今仔日的新闻重点。今仔日增加10个本土病例，41个带病入境，实体餐厅关注案搁摊开，累计已经有19个人确诊。本土疫情当地的关卡，侪侪民众抢要住第三栋。1922预约平台1月18日搁开放预约，日时开始注射。拜一要变天，受到方便东北季风的影响，一礼拜北部甲东北部天气会较潮湿、较凉冷，温度无甲14度。新闻头起先，咱赶紧来关心疫情的消息。今仔日一个手阁增加10个本土病例，其中9个是甲西堤餐厅的群聚案有关系，另外一个是桃园机场的防疫人员，平常时啊是甲入境的人伫做采检，又嘛有伫咧发烧的采检站做工课。一个敢是甲进前清洁人员、保全人员去围着有关联，目前指挥中心要当地做协调。国内十六国新增加51个新冠肺炎确诊病例，包含41个境外移入，本土10个，其中国外17903、17904、17929、17931、17932、17933拢是1月初九到4天食饭的人客。国外17935是4天共同生、共校无共班的学生，17930是共同生表小妹、共校无共班的学生。另外国外17934因查某囝甲4天共同生斗阵坐公车，所以讲带查某囝去检查，结果家己验出阳性。他们学校在通勤的时候，是我有搭一个同样的一个，好像112的公车吧，所以他担心女儿，所以带女儿去筛检，那自己也筛，那女儿是阴性，那自己是阳性。指挥中心讲，军校员斗阵食饭的中了实体餐厅，同时环境可能防污染，无排毒，这几天有新的病例。除了实体餐厅互相稍微扩大，桃园机场疫情搁再发生，十六新增加一个防疫人员，案例17928，这是一个40多岁女性，去年12月才来到机场工作，工作场所是入境的发烧检查区，也有旅客深喉、嘴暖烧一区，伊在15来进行采检，16确诊，是毋是甲进前清洁工、保全人员连续确诊的传染源有相关，也等待进一步的调查。到底是哪一个环节有问题？好，到目前还是看不出来。好，但是我相信，因为在这里面，好，不管你稍微口罩，如果刚好运气不好，好，口罩稍微把它挪开了，或者有相关其他的动作，都会有。Omicron 这个传播力，在目前来讲，我们也感受它的一个，好，无所不在的威力了。指挥中心表示，过完17928工作上接触者拢已经列出啊，其中16个是密切接触者，即阵采检拢是阴性。即阵正是年前入境的高峰，16桃园机场当天的航班到下晡入境334人内底有检查出24人阳性，确诊率是7.19%。桃园机场前进指挥所表示，因应大量旅客来入境，继续提供第一线落地采检人员连身式的防护衫，并且继续对着桃机全体人员来进行密切的采检。记者陈华报道。桃园西堤餐厅的传播链是一直断，今仔日阁增加6个人确诊，包括2个新竹科大学生，也阁有桃园的2对翁仔某。桃园市府嘛公布因食饭座位，讲联邦银行年尾自餐座包厢，甲接续确诊的个案因座位是拢离真远。因那北镇的一间电子厂已经有2个员工确诊，目前是赶紧调回1500人倒来做体检。即嘛因为疫情拓开，桃园市明仔载有几间国中、高中，甲一间大学是预防性停课一天。伫个校园每个所在大消毒，新竹县一间科技大学有2名学生进前捌去桃园的试题食饭，直达被检出确诊，学校宣布停课2天，阁扩大体检。初步呢有框列啊，同学的同住者啊，一些楼层。还有老师的办公室。西堤餐厅传播链扩大，桃园也新增加4人确诊，已经有11名人客确诊。市府也公布西堤餐厅食饭的位置图。第一联邦银行年尾自餐的包厢，并不是完全封起来的空间。附近包厢位置已经有5人确诊，分别在初七和初九来食饭。另外一个所在有2人是在初九来食饭了后，被检出确诊。我们不排除哈，那包括厨房、包括厕所、包括餐盘。这个我们都要在研究。那这个如果有这样的情形的话，那这个不是个案，这个要通案来检讨。桃园确诊者一直增加，伫东兴国中、甲中坜高中也拢增加一名确诊，甲原本校内确诊者是无共班。目前初步的意料是，这两个班级差这个中间只隔一个厕所，那厕所共用，那
初步研判是在厕所中感染。另外，疫情又拓销到职场，屏东的一间电子工厂出现两名员工确诊，十六紧急调回1500名员工进行PCR体检，各隔离70多人。市府又去公布新的确诊者行踪，包含人家这些相关大卖场、甲大众运输场所已经进行大规模清消。疫情一波接一波，通市府加设采检站到11个所在。即平银行餐厅校园的在案采检，阁会有初次甲十次有去过试题的拢爱出来采检，防止传播链断开。记者综合报道。即马本土疫情严峻，侪侪民众是抢要注第三剂疫苗。指挥中心宣布，后礼拜28会开放1922预约平台，分年会分批予民众上网来预约。另外，家己有一个59岁负责人，第三剂注莫德纳。两天后身体不爽快送病院，却还是救不回来，这跟疫苗敢有牵连的，目前还在调查当中。南汇病院内底排架外口的布棚也阁无够，布棚外口继续民众在排。这是屏东市区保健病院的新冠疫苗注射站，因为疫情升高，大家赶紧来排，随到随住。有民众无摕到号码牌啊，也是想排看卖是不是有残疾人住。啊，你呢？我是零一啊。啊，没有拿到号码牌嘛？哦，啊，唔得，我们变看卖啊，应该够残疾啦。哦，你就是。是来用，对啊对啊，啊所以你们就是，所以阮就赶快等到下午12:50。安尼哦，啊若无就无啊。为第20期开始，各地方政府预约系统要暂停，回归中央疫苗预约平台。十八开放11月7日之前已经注满2剂疫苗18岁以上人，预约注第3剂。开始定期时间继续分流措施，65岁以上人是将会18早起10点开始，50岁到64岁是为中昼12点开始，18岁到49岁是为下晡2点开始。我们之所以要把这个时间稍微分开来，就怕就是说。年纪比较大的可能在上网的速度比较慢，所以早就先拨一个时间让他们先开始预约。政府鼓励民众注第三剂疫苗，不过在嘉义中埔乡有一名59岁女性，14日捌注第三剂莫德纳疫苗，在她身体无舒适送医急救了后不治。嘉义县卫生局表示会看情形协助通报疫苗不良事件。目前未收获到她所有的一个相关的通报，不过我们会主动来跟家属做联系，在做一个相当的一个通报的上的一个协助。各乡方面将欢迎找无所在做高端疫苗，但是中表示会甲乡北市府协调，加开更较侪注射站。台北市副市长蔡炳坤表示，想要做高端疫苗人较少，所以开设的病院就较少，啊，不过也是有真侪间病院提供服务。记者综合报道。空军 F-16V 的战机11日伫咧嘉义水溪训练的时阵发生意外。搜救行动目前要持续在进行当中，军方今仔日阁安排一只400吨级的怪兽，希望会当加速搜救的进度。空军 F-16V 战机失事意外，军方已经预定战机可能落入去海边。昨日透早，工程人员真细致操作怪兽，开启15架临时铺的爆花，未去较远的所在，希望找到其他机身甲飞行员下落。抽查船已稍已于昨日完成组装作业。并于晚间配合潮汐出发至作业区开始执行抽沙作业，水陆两用怪手三部于昨日晚间开始执行挖掘作业。对一台抽沙船加三台，最多两用怪手，各准备一台更加大台400吨的怪手，为布地港出发，用八台船运到现场，希望赶紧搜救进度。无动力平台船搭载400吨挖掘机，于今日。配合海象由布袋港出发，航行至打捞区，中午时抵达。空军直升机也伫现场来回走吹，随时看现场详细的状况，提供地面搜救人员参考。除了希望找到飞行员登机上飞，也要找到乌鸦仔载来机身残骸。透过飞行记录器的资料甲其他事情，调查清楚事发原因。家己地检署也要伫17以意外死亡开死亡证明书和罹难飞官的家属，搁看军方调查结果，搁决定是毋是另外侦办。记者综合报道。咱来关心天气，为明仔开始搁要变天啊！拜一受到方面甲东北季风的影响，北部、东北部天气转较凉冷。这礼拜天气是会较潮湿，嘛较寒，各地拢有可能会落雨。今仔日只是各地是有较小落，毋过要注意，台湾北部尾仔嘛反势会落雨。对后礼拜一开始，受到方面通过甲东北季风落南的影响，水气变较高，北部、东北部这礼拜较会落雨。
北部的温度差不多是14度至15度。为拜五开始，东北季风会偷偷减弱，北部还有东北部气温会稍微回升，不过各地还是可能会落雨。在台南火车头那带一个树仔卡，常常有民众规晚规栋在遐跋筊，不过阁唔挂嘴安，已经被检举几啊届啊，拢无伫信道。一阵啊，边仔铁轨路长伫个时间，警察挂工程帽啊，还阁有穿反光个架，当作是施工个人员伫遐咧扫证。落尾一个手是顺利抓到28人。你是不少人伫个树卡伫跋筊，常常一挂工人出现，爱所有人卖叮当。原来这工人全部拢是警察。哎呀，这样。搬家的人里面，不少人的水暗直接救到下海，有人无管水暗，也就是20几个人。有民众烦恼讲，会将水防疫破空。因为没戴口罩，毕竟现在还是疫情期间，就是传染的几率还是蛮高的吧。会危险的。为什么？因为会传染啊。好。疫情那么严重。警方表示，这个树林的教场以树仔做暗号，树尾放着会使，凹起倒啊做教导，逐工拢有人来跋筊，侪摆防检举。不过看到警察车就赶紧收起来。真拄好，最近大树边的铁路伫施工，警察加做施工的人员来修正，才一日也抓到28人。企划的组织和扑克牌证物，并将产主谢姓犯嫌27名赌客依赌博罪送办。一家人和依照跋筊罪送办，而跋筊人无管水暗，强行违反传染病防治法。卫生局表示，一旦警察把这组证的资料送到局内了后，会一个一个来查证。若是教客无管水暗的行为属实，会罚3000到15000块。记者自动发报道。即卖年就要到啊，台北特化商圈为展会开始卖过年的物件，因为人拢是吵吵吵。今年顶啊，卡甲巷路是拢无开放摆摊，嘛禁止试食。有消费者就讲是食袂惯势，不过防疫措施还是爱遵守。若要去迪化街买物件，都爱落实实名制甲防体温。台北市迪化商圈年会大街开卖第二天，受疫情影响，人虽然无济，但过防疫全面升级，去到每一个店头买物件，拢爱实名制防体温甲消毒双手。虽然线顶阁无真方便，但过也受真侪人关系到现场买物件，也加强自我的保护措施。3个口罩啊，你看我这里一个、两个、三个，里面我还有一个，这里面这比较贴的啊，这个外面这个等一下上车把这两个就丢了。物品自己满意的就买啊，如果说你去寄来的，一般不一定能够适合我们、就是。现场这边看比较有感觉，怎么说？对，就是可以挑选这样不一样的东西。对，我们就是有看到酒精都会喷一下，请他们口罩要戴好。以前人客人年会大街今年无大病啊，顶啊卡街路无开放设打加强防疫。像昨天的人潮话，比去年的疫情刚开始的话，大概增加了3到4成，比跟往年的年货大街不输往年的大街，来这边逛的马路变宽了，所以就不会有群聚的问题。煞增零卖果子这物件也袂当试食，生意袂歹。按过今年禁止试食，有部分消费者怨言，讲安尼较无年味。因为我怕它不新鲜，然后口味不合我的口味，这样还是买一点点，买半斤试吃看看。相对对客人的他的想购买欲望的话，他就可能会比较低一点。那我们只能透过口述的口感，然后去告诉客人说这个产品的味道。年会大街开始，商贩烦恼受疫情影响，生意无好，实体通路顶关增加真侪防疫限制。啊，不过另外一方面也重点经营网络购物市场，希望迎过一个好年。记者综合报道。从疫情爆发到今已经2年啊，去年本土疫情爆出来的时阵是有控制掉的，不过今年初Omicron病毒增加，本土疫情是搁压起来。政府总统陈建仁讲，进前透过精准疫调、接洗手、挂嘴安等等，是变有过。要若刷落来，就是爱提悬注射率，因为病毒是一直咧变种，无可能完全消灭，所以爱有心理准备，甲病毒共存。侏罗纪公园有一句很重要的名言，叫做“生命会找到自己的出路”。实际上，人类开始找自己对抗传染病的出路。前副总统陈建仁引用电影《侏罗纪公园》的对话，因为新冠病毒一直变化，暗谷伫疫苗出来了后，新冠疫情最后会转做流感化，致死率大大降低。不需要担心跟病毒一起共存，完全覆灭国民耐心很难的，很多人都打过预防针，真正有效的防疫的方法，把它普及起来，就不用担心 Omicron。
张建仁甲张建仁研究员郑世良医师合写一本新册，佮分享台湾这两年来防疫做法，伊讲台湾正面临防疫下半场，两剂疫苗注射率已经超过七成，暗过病毒一直变化。以最近桃园奥密克戎传播链为例，虽然本土确诊病例一直增加，暗过并无出现重症患者，而且这波疫情突破性感染率5到7%，伫因控制范围内。中建議研究員也呼籲，第三期疫苗符合標準人應該趕緊去做，因為疫苗中和抗體效果會對時間來減少。第三期疫苗肯定是有幫助的，特異性、它的保護力、這個抗體跟我們的 T 細胞免疫會再的加強。张建仁表示，去年一月得到新冠肺炎，每100万人差不多300人死亡。不过最近的数据，得到新冠肺炎死亡率每100万人差不多15人死亡。即马疫苗注射率提悬，致死率已经降低。三月也够将药来台湾，因为慢性病无法度做疫苗人，有希望提悬保护力。记者综合报道。咱来关心在地消息，中华保险的一栋客家12中昼火烧厝。警方到现场的时阵，发现一个负责人，因为伊中风，行动不方便，人是吊伫二楼。警方随即咧甲这个负责人按落来，加在是无人受伤。对头望就才看到透天厝的三楼已经着火烧起啊！警察接到报案了后，赶到现场，想要甲住户拢疏散出来。不过原本走伫上头前的顺子，煞熊熊无看人，然后才介斗阵来的警察是感觉真紧张。巡佐刚刚走入去，巡佐走入去，我看他走足紧的。两个警察正准备要去厝内底，把民众拢叫出来，巡佐就按着一个行动不方便的负责人冲出来了。巡佐，刚有人，无安好。彰化保险乡这透天厝12中昼传出火烧厝，当时警方比消防队较早来到现场，因为听到住户讲有行动不方便的厝内底人也伫楼顶，警察惊火愈烧愈大，有时赶紧冲去楼顶把人救出来。当时是远警到达之后，他的大儿子才知道已经三楼已经起火，然后告知远警二楼还有其母在楼上，本手远警迅速上二楼将陈女背出，就拜拜的香可能性比较小了，电线走火的机会比较大一点。护理人好心讲，三楼是门厅，迄间有烧香拜拜，不过经过消防初步调查，火烧厝甲电线烧拍电有关系，加在灾害并无脱烧出去。现在伫个整理被烧拍去的物件，你救出护理人人不要紧，已经被安置在其他亲人住的所在。记者史荣合报道。目前伫个台湾的外籍移工差不多有70万人左右，大部分若是去拄着劳动环境较歹等等的问题，都一定爱有头家违法的证据，才会当来换头家。劳工团体今仔日为因举办游行，争取会当自由换头家，改善劳动环境的诉求。我要自由转换。以这个语言画口号，提步调个压机啊！十六日间，台湾移工联盟召集一人权团体游行，最顶位台北车头出发，经过民政党部，上尾到劳动部，发出外籍移工要自由转换雇主的诉求。整个制度会把移工用制度困在一个非常恶劣的劳动条件，然后他们没有像台湾人一样有自由选择雇主的机会，所以他们只能够去证明雇主违法或被虐待，他要够可怜，我们台湾才会给他这个权益。我认为台湾的不得自由转换这个条件，其实是正是奴隶化外籍劳工最大的证明。但是也有团体烦恼，开放自由转换雇主，劳动环境较歹，重症病患、家庭看护工课，会无人要做，造成长照体系人力破口。一旦如其所愿啊，可预期的，台湾的劳动力秩序将会大乱。不应该让重症家庭只仰赖一个外籍劳工的照顾，因为第一，人不是机器，不可能负担一个那么长高强度的照顾，而我们也知道重症家庭他们不可能负担得起两个人以上的照顾的这样的成本，所以我们第一认为政府的资源应该要进入，他们没办法负担的时候应该要长照资源要进去，但是目前为止长照制度没是把聘用外籍劳工雇主排除的。去年八月底开始，劳动部限制符合转换条件移工，若要转换雇主，要以同款行业的优先。台湾劳工协会表示，建议会使先为解除这个限制开始，逐渐开放到自由转换雇主，这会使强迫雇主改善劳动条件，减少剥削劳工的情形，让规个环境进步。记者郭柏君、张水台北报道。在台三线新德路段，最近出现一个交通标志，红色的底，白色的线，民众看到是拢雾煞煞。后来才发现，讲这是新竹县政府安排来标示台三线的。
公路总局知影了后，要求管府都爱伫咧一礼拜内爱随拆掉。六角形的坑卡，红色的底，甲白色弯弯翘翘的线条。新竹县政府最近开卖1400万为台山线做标示，做出来刷甲原本的设计差真多，民众看了不傻傻。因为红色通常都是用来警示的感觉，所以可能是来提醒大家，可能接下来的路会比较弯曲。现在又没有标示，可能每个人想法不同，因为每个人看不同。当初的规划设计上面，可不可以在规划报告里面要求我们希望用醒目的颜色，我们照做这样处理。当然，后续只是标志这个这样的一个东西。后续如果有任何的意见，然后当然我们会采纳，这个可不可以延商？公路总局指出，这个标志的设计、寸尺甲图样，拢无符合道路交通标志设置规定，而且也无提报计划，会向相关单位了解状况，要求依照规定拆除。不符合那个标志标线设置规则，也不是属于交通牌面，它纯粹是个意向的而已。我们会请县府他们先把它拆除掉，那避免这个牌面在装在那个标志杆上面误导了用路人。在地议员批评，县政府开钱装这奇奇怪怪的标志，唔拿无采人民的税金，可以造成赛车经过驾驶混乱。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天气报你知，拜一特别变天啊，受到方便甲东北季风的影响，这礼拜北部甲东北部天气会较潮湿、较凉凉，温度无甲14度。一直到拜五才会回温。所以我们做回来看明天在各地头的温度。北部地区上低16度，上高19度。东部地区上低15度，上高23度。南部地区上低15度，上高24度。东部地区上低16度，上高23度。咱来看外岛地区，上低9度，上高20度。一个未来三天的天气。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 AM 新闻，我是丹妮，明仔再同这个时间，咱再会。Thank you.